北京家庭4代8口，周末在家吃涮羊肉花多少钱？一个宁静的周末，从拆快递开始，是我妹妹推荐给我的各种面包，到了一批，还有一批在路上。一个树莓乳酪，一个腊肉松，还有一个抹茶奶酥。看看家里其他人在干嘛，爷爷在玩手机，奶奶和豆豆在讲故事。豆豆，牛怎么叫呀？牛怎么叫呀？我的小猪现在认识超多动物，天暖和了，可以把野生动物园安排上了。做一个我平时很爱喝的抹茶奶茶，这还是从宇治带回来的抹茶粉，撒上这个代糖，没有什么怪味，也很甜。用热水把这个抹茶粉沏开，杯子里倒上冰块、牛奶、乌龙茶，最后把这个浓缩的抹茶汁倒进去就做好了，真的很好喝，大家可以试试看。牛奶我用的是悦鲜活，它香香的，像是奶粉，更有奶茶店那个味儿。我的小豆抓我来给他讲故事了，虽然我平时上班跟他玩的时间不是很多，但还好啊，他玩游戏啊讲故事的时候总是能先想到我。摸摸熊猫，摸摸熊猫。老虎在哪？哇，猫头鹰在哪？真厉害！你看这个小鸭子多可爱，这个小鸭子是不是站在石头上啊？你给妈妈指一下，哪个小鸭子站在岸上？真厉害！天鹅你找到了吗？真厉害！豆豆小汽车在哪？在雪上呀。鹦鹉在天上飞，应该。你怎么这么聪我准备尝尝那些面包们。这是一个巧克力奶酥碱水球，贼干吧这面包，中间有这种巧克力豆豆。我家也是不够大啊，只要我小猪醒着的时候，我吃个东西都感觉偷偷摸摸的。他看上我这个小面包了，最后用这个山姆牛肉饼干简单代替了。好喜欢闻他身上的小猪味啊，真的是小猪味儿。下面是这个腊肉松面包，我妹妹分享给我这些面包，我买了一堆。我是真没有想到买这种手做面包是需要跟团的，人家还有开团时间啊，还要预约跟团。我吃完以后，我真的就是再不会买了。这到底是饭前吃还是饭后吃啊？像个主食一样，挺干吧，也不好吃。相比这种面包，我还是更喜欢像鲍师傅啊、巴黎贝甜啊、奇本的店这些面包坊。大家也知道我们口味的差别了。我小妹也就是能吃这种无油无糖的味道，所以人家就比较瘦。我吃完这些面包之后，我发现豆爸在那吃煎饼，立刻抢来吃，太好吃了。有这种对比之后更好吃了，香香软软的煎饼皮儿，再加上薄脆，加上鸡蛋，加上酱料，哎，回味无穷啊。我们刚刚开始看这个《我是刑警》，前几集那个矿山案真的硬控我们一下午，就很好看。但是我剪视频这会儿呢，我已经弃剧了，到后面不好看了，我看不下去了，有点。小猪睡醒之后呢，在那写字呢，嘚呵嘚呵的，拉他一起去超市买菜去。估摸着一会儿我妈妈他们就来了，咱晚上吃涮羊肉。我最近一直都在吭咔咔的，先来点这个秋月梨，这个水分特别多，是真好吃。绣球菌、蘑菇，火锅必备。再来一个圆白菜，还有油麦菜，还有一颗大白菜，这个是我火锅3大素材之王。再挑一段藕，安井的鱼豆腐我觉得是最好吃的。买一盒豆腐，豆爸不是爱吃饺子吗？还买了饺子，准备直接涮在火锅里。最后是面筋球，带小猪准备结账去了，148.6块。下一站就是买羊肉了，这家是专门卖牛羊肉的，会比超市的品质好很多。要了3斤羊肉，1斤肥牛，还有毛肚。他们鲜的黑毛肚干净又新鲜，感觉比火锅店的好吃多了。还有一个土豆宽粉，一共是251。路上遇到烤出糖的红薯，还有栗子，红薯8.6块，栗子10块钱，一共18.6块。和豆爷去我们最信赖的洋房涮肉买麻酱，要了8份，加上打包盒一共42。人家还会帮你把香菜、小葱给盛好。盛好的麻酱是要过秤称的，
这家涮肉感觉我们每个月都要去店里吃一次，有时候和家门口这种小店的关系真的就是希望他生意兴隆。到车里发现我小猪怎么没有声音呢？太可笑了，他爸给他看挖掘机呢，毫不夸张啊，挖掘机是我猪豆心里的神，真的，动画片可能拿捏不了他，但是挖掘机驾驶教程他能看到地老天荒，真的。挖掘机。我们买完菜回家的时候，姥姥和太姥爷已经到了，我姥姥没过来，下午我还给他打电话了，天气冷了，他不想出门，只能随他了，晚饭都已经给他准备好了。这个红薯好吃到第二天我让豆爸下班以后再给我买一个。从山姆买了冰淇淋、蛋糕、橙汁，还有火锅吃的鱼片，一共303。这个冰淇淋叫什么？西班牙香草可可味冰淇淋。我先切2块。这个芋泥巴斯克蛋糕也是想买好久了，但是它太大了，只能人多的时候买一起吃。切了2角。这个芋泥特别绵密，有淡淡的甜味儿，白色的奶油部分的奶香的。它没有蛋糕胚啊，所以有的人会觉得口感有点单一，因为它每吃一口都是芋泥。这个冰淇淋就跟千层雪一模一样，贼甜，它可能得跟美式一起吃才行。但是吃甜的人真的会开心，这倒是没错。厨房里的配菜呢都准备的差不多了，我妈在洗毛肚，太姥爷在给小猪包栗子吃，哭，他吃了好多。看他姥姥在那吃大绿葡萄，又要吃这个大葡萄，他爸给他弄的。水开了，准备吃饭了。麻酱放上小葱、香菜、辣椒油，还有我必加的醋。涮肉，只有豆爸和太姥爷他俩吃清汤，我们都吃辣锅。干杯！感觉这是冬天后在家吃的第一顿火锅呢。橙汁开胃之后，羊肉走起，这令人信赖的麻酱啊，香到起飞。羊肉和毛肚一起吃，在嘴里面进行口感大融合吧。我为什么吃着饭吃锅巴了呢？因为小猪啊，他会随机挑选一位幸运观众，让他抱，让他停止吃饭。很荣幸，我就是这位中奖观众。但是他也待不住，他没过多一会儿就会寻找下一个猎物了。这个黑毛肚怎么能这么好吃？1斤都不够，我下次要买1斤多。下进去几秒就能捞了，特别脆爽。绣球菌也放下去。有人爱吃银耳吗？不是，因为特别吸汤。其实这个口感就跟银耳差不多，但是这个更脆更有嚼劲儿。涮羊肉真是太好吃了，相比肥牛，我感觉羊肉更香，而且所有的食材裹上这碗麻酱，都会激发了本来的香味儿。冬日围在火锅旁，一批批的放肉聊家常，感觉这段时间都变慢了。干杯！干杯！我要稳稳的幸福，抵挡末日的残酷，在不安的深夜能有个归宿。我要稳稳的幸福，能用双手去碰触。我光看一会儿豆爷的吃播，我就觉得可香了。小妹妹呢是更晚的时候来的，今天她给自己的摄影专业好朋友当模特去了，让我们不要等她了。这妆容是有点太超前了。先给她放肉放菜，坐下就是吃。最后涮我在山姆买的鱼肉，这个叫鲜脆肉鲷鱼片，人家写了就是适合火锅的，是真的。它涮再久啊，也是特别脆的口感。小猪喜欢他小姨，还跟着整不好意思。最后吃2个水饺就结束了。能喝小麦果汁的女婿和丈母娘真的是聊天好搭子，每次到最后陪豆爸的都是我妈妈。妹妹开车，他们就回去了。今天一共消费763.2块，感觉今天要被麻酱香味裹着睡觉了。晚安啦，小猪宝宝们，我们下次见。